誰能扭轉運程？誰無誰亂局亦一樣鑑定？誰在篡改劇情？別高興，別以為要自在，萬世千世都會依你結業來營造。下一世別理誰要高壯，要天命最高。誰贏誰不需一定活着便命定，跨年輪迴今世劇情，誰無誰亦在歷史下效命，殘酷報一夜情，別高興，別以為要自在，萬歲千世都會依你結業來營造。下一世別理誰要高壯，別要講天命最高。高興，別以為要自在，萬世千世都會依你結業來營造。下一世別理誰要高壯，別要我天命最高。